瘢痕疙瘩的治疗比较困难，特别容易复发，部分疤疣的瘢痕可能长得特别大，所以无论是什么样的治疗方式，都要配合我们的前放治疗，才能够确保它不再复发。下面就讲讲我们疤友最关心的几个问题。瘢痕疙瘩前放后会出现恶心、呕吐等全身副作用吗？瘢痕疙瘩浅放是局部的治疗，极少产生恶心、呕吐这种全身的副作用。瘢痕疙瘩浅放治疗后会脱发吗？瘢痕疙瘩浅放治疗通常不会导致脱发，这种治疗的方法主要是通过我们对瘢痕组织放射线的剂量和深度都要经过精准的计算，以确保只影响我们瘢痕疙瘩而不损伤周围的正常组织，包括我们底下的毛囊，我们都不能破坏。因此我们治疗瘢痕疙瘩的放射治疗通常不会对头发造成影响。浅放治疗瘢痕疙瘩需要做几次？通常我们一个完整的疗程需要4到6次的治疗，但是如果你的瘢痕面积比较大，你的厚度也比较厚，可能次数更多。具体的治疗次数和间隔时间可能会根据瘢痕的大小呀、我们的厚度呀，还有你的部位呀，还有整体的这个健康状况来调整，来适应我们治疗反应，我们来调整我们的治疗次数。瘢痕疙瘩浅放治疗需要多少费用？这个费用是根据我们的部位不同，或者是我们的瘢痕的厚度大小不同，它价格是不一样。还有你采取的治疗方式，你手术和非手术，还有一些可能同时还有配合，比如说激光呀这些的治疗，它可能费用也是不一样。一般来说，我们的治疗费用大多数疤友都是可以承受的。正在遭受瘢痕疙瘩困扰的疤友，可以点击立即咨询，或者是后台获取专业的建议和修复方案。